咱们在路上开车的时候，一定要经常观察这个仪表。如果发现仪表上这个灯点亮了，注意了，咱们先保命。我所说的灯，就是这个像直升机一样的故障灯，它是发动机故障灯。当这个灯亮起，咱们的车开起来也没有什么异常情况，很可能只是咱们加的汽油品质不行导致的。通常这个灯点亮，你去 4S 店或者修理厂维修，他们会让你更换火花塞、更换机油、更换这个点火线圈、清洗这个节气门，有的甚至让你连这个氧传感器都给更换了，钱花了不少，问题却没有得到解决。大家帮我点个红心，点个关注。今天我教大家不用花1分钱就可以把这个问题给它彻底解决掉。咱们在这个发动机舱里边找到这个蓄电池，加号是正极，减号是负极。咱们只需要把负极一侧给它拆下来，等待10秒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个发动机的故障灯它就会熄灭。我每天都会给大家分享一些实用的汽车知识，为了防止你需要的时候找不到我，双击屏幕点个关注。